来这一集来讨论海归交易法，希望可以在20分钟之内把这个交易法把它简略的做一个整理跟总结。首先，在开始讲这个海归交易法，我并不想跟你讨论这本书作者的一些故事，因为这并非是你要讨论的重点。要了解海归交易法，首先要了解到这个唐奇安通道。唐奇安通道它是英文翻译，那原文我们现在也不去讨论它，因为这个也不重要。等我整个讲完，你有兴趣，你再自己去查。首先，这个通道它有3个轨道，有中轨、有上轨、有下轨，其实类似布林通道。当然，你如果不了解布林通道，那也就跳过去，先不管它。首先，它这个上轨的部分都在这个计算式其实它是一种函数。20日一般现在它书上在用就是20日的最高，就是股价在这20天内呢，如果最高是30块钱，那么就取这个最高值。下轨它是取最低值，中轨就是上轨加下轨，就是高低值的1/2，刚好在中间。大致上也就是20日均线，大约那个意思。那它怎么使用呢？第一个就是突破20日这个新高，就是最高价那它会进场。同时间呢，会把一个10日的当成是一个止损或者出场的价位。另外一个呢是用55日。它的参数有20日的这个计算，就是20天以内的最高价，或者55日的最高价。反过来，如果用55日，它的止损或出场点就用20日。再来，或者说它获利总资金的1%，它就可以再加码。另外一个就是亏损总资金的2%就出场，大约是这个样子。当然，我们现在接下来先从第一个去了解它。第一个了解以后，大致上后面其他的你需不需要再去了解，你自己心里就有数所以这个研究大概是这样。首先这张图，下面这张图画出来，在某些软件上面你是可以找到这样一个指标唐奇安通道。那有些软件是没有这个通道有很多国外的软件是有。那去哪里找？先不管它我们直接来讨论的就是这个图画出来就会3个轨道，3条轨道那这最上面就是上轨嘛，最下面这个紫色就下轨，中间黄色就中轨，大致上是长这样。再来，接下来呢，看如果说这个价格突破20日的上轨，目前看到的这个黄色的这个是以20日，就刚刚一开始在讲说它在什么时间点算是一个买入讯号。我们现在先从这里看，那如果跌破20日下轨，它就会做出卖出或者进场去空。这张图上方这里，现在我拿的这个是比特币日的走势图，其实都是近期的这个不是很久以前。你看到这个上轨，这个蓝色的这个地方，蓝色这个地方，这一条线开始在往下，表示它20日的高点其实在变动，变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到这个地方，像这根 K 线，这个它已经其实突破前一天的这个高点，那么这个时候就是它买入讯号。再来到这里，你看到这个上轨它是平的，隔一天这个价格其实已经突破前一天最高价的这个轨道，所以这个也是它买进的一个讯号。再来看这个，像这个呢，你看到这个下轨它在往上移，移到这一天
这一天的隔天，其实已经跌破它前一天的下轨，就是它20日的最低价，20日最低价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其实就是它要卖出的讯号。首先分辨好之后，我们接着继续看。再来，如果价格冲破20日上轨是买入讯号，那它怎么止损，怎么出场？当它的这个资产价格，就是这个股价，或者你做数字货币，任何都一样。在这里研究它的时候，你先不要去争议说这种什么海龟交易法适合用在哪里，不适合用在什么商品，先不要去把它分到那么麻烦。就随便拿出一个商品，你就先看就对了，就是不要给它一下子太多奇奇怪怪的条件，比如说期货哪个地方道琼可以做，台指不好做，或者股票可以用，哪个地方股票不能用，一开始不要跳到那里面去，先简单来看就好。首先，什么时候要结束你这个策略？就是说，如果反过来你去做买入之后，反过来你的止损就会设定在10日平均这个10日的下轨。那我们从这里看这里开始，这线有一点复杂，但是其实因为我把它画在一起，我把它弄在一起，那我们再看一次这比较粗的，这个就比较粗，下面这个也比较粗，蓝色的。还有黄色的，还有紫色的，这个都是20日的轨道。刚刚前面那一张，那细的这个比较细的线，这里也有细的线，其实也有3条，这个就是10日的轨道。那中间，在中间这里就是10日的中轨，这个你先不要管它。上方就是10日的上轨，这个你也先不要理它。下方这个呢，就是10日的下轨，这个就是如果你买进以后，价格如果跌到10日的下轨，那么你就要出场。所以这图等一下开始看，这里开始从这个圆圈，粉红色这个圆圈看得出来，它在突破这一条蓝色的上轨，20日的上轨突破，这个都是买进的时候。再来。这里也突破，你看它这个一直在往上移，就知道它一直在突破。那这个突破是买点，这个也在买，这个也会是买点。那我们先不管说你这里买到这里你赚多少钱，这里赚多少钱，先不要去管。我们现在要看的就是说，这个买进以后，反过来它再跌下来，跌到什么时候是你要止损的那个地方？回头看这个细的下轨、细的中轨、细的上轨在这里，那么细的下轨，注意看这个下轨来到这里之后，接下来它是不是往下？表示这根 K 线其实已经跌破它的下轨，当初下轨在这里，所以这里的时候圈起来这里，这个就是你应该要出场的时候，你这3笔单。不管你这里进去，这里进去，或者这里进去，你的止损就在这里，你要出场。这要知道就是它这个策略是这样。再来，我们再看，那再看这个圈，你看这个下方这里，这个紫色这里，紫色的，以20日为主要进出，以10日为你的止损，或者不要讲止损如果它一直拉上去，你不见得会赔钱，但是如果它在上方这里跌破你的10日的下轨，那么你也是结束你的策略，所以你不见得是赔钱。但是我们现在就拿这个比特币日的走势图，这个都是不算时间太久，因为现在行情也就在这里而已，所以这个都是近期的而已啦。近期的不是故意去拿那个什么去年没有。那我们看这个下面圈起来的地方，在讲的就是说，这个紫色是它20日的下轨，那么这个下轨，你看它这个在往上移，突然之间往下，表示
在这根 K 线它已经跌破下轨，跌破下轨就是它进场去放空的讯号。那你一旦放空进去，反过来，你的止损一定在上方。那上方的止损会在哪里？就是在你10日的这一条10日线的上轨，就在这里。打到你10日线上轨，那这个你要止损。就这样，再看一次，这里圈起来，刚好是这一条20日上轨。注意看，它这个往下，接下来它是开始这一根 K 线往上，那一往上已经突破昨日的这个上轨，所以这个是它的买进讯号。接下来这一天，这个它的20日上轨是不是拉上去？其实这一根 K 线也是买进讯号。这个交易就是这样，海龟交易，你先从这里了解。至于刚刚看的什么55日那个，先摆旁边。那个先不要去管它啊，你就从20日跟10日先去看就好了，不要搞到一下跳到55日，先不要。那么这个都买进，那一旦买进之后，这个买进的同时，你的止损在哪里？往下看，这一个细的线，这个就是10日的下轨，这个就是你的止损的位置，在这里。买进去，你的止损在这里；买进去，你的止损它在往上移动哦，这有往上移，因为它价格在往上拉，所以同样的这一些你的下轨也会往上拉，是不是在往上移动？好了，那我们直接再来看，那当然到你这个买进以后，后面有没有这个高点上轨，有没有再突破？其实没有再突破，那我们就等再看。接下来这行情有下来，来到这里又圈起来，这个地方就是再度打到你的10日的下轨，所以这里要出场。来到这里，我们先稍微理解一下，如果以日的走势来讲，在比特币那时候就是这一波要跌下来之前，在72000这个附近这里，从它上去72000下来，再到72000这个过程。大致上，你这样去看日线，大概你可以看到到底有没有赚钱，有几次进场的机会。那你这个跑不掉，因为这个还没有达到它要出场的位置，其实还没有。那我们再看，刚刚那个是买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同样这个区间里面，我们再来看这个蓝色的圈起来，就刚刚有稍微提到，蓝色圈起来就是它往下跌破。这里应该改过来，就是说它卖出的讯号。这里是要讲的是它卖出的讯号。好了，这个跌破它的下轨的时候，它的卖出讯号，那当然它止损会变成是这个上轨。上轨就结束了哈。那我们看一下啊，这里有一次在这里，它下来跌破这个20日。这个紫色的下轨，所以这里变成是它空的讯号出现，空进去之后，同时你要注意它的细的这个10日的上轨在这里，所以后来这个还有再跌破一次，这个距离都是它要再进场去空的讯号，这个价位大约在62000点，那么这个上轨这里大约在68000点，看好啊，这68000。这里62000，这距离多少？看清楚啊，6000点。就光这里，它唯一在这上方有空的讯号，这里有一次，再来上去，来到你的10日上轨这样的距离，你的止损6000点，看清楚啊，6000。再来，这里圈起来的地方就是它后来打到你的上轨以后出场，再来一次。58000多，这里还有一次机会跌破你的紫色的下轨，这个又是放空的讯号。空完再来一次，你的细的上轨在这里打到，这里大概又是6400，所以又是6000点。这里止损6000，这里也止损6000点，不是600点哦，看好啊，6000。再来，这里还有一次，
就近期下跌这里64000大概在这里，这个看这条紫色线就知道，它开始往上，然后转下来，这一刹那这一根就是跌破它近期的20日下轨最低价的时候进场去空。那么在这里空，你的止损往上看有没有打到？以这里来讲就没有打到，这里没有就没有，所以这里大约是64000。那它这个上轨细的这个上轨，你慢慢移动，它是不是往下移？往下移，哦，往下移。所以到目前为止，倒没有止损，没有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再看下一个。哦，下一个是这个，来，那它当然它的止损不是只有一种方式，其中你要了解它还有一个叫做 ATR 波动性。那这个波动性公式我也不跟你提。因为提公式也没什么用哦。首先，你只要知道这个是在讲20日的交易，它的平均波动幅度。波动幅度就是说，刚刚我们讲的几千点、3000、2000点，哦，那个是有一个波动，平均20日。那这个价格波动以一个 ATR 表示1%的账户净值。它容许风险为2%为最大止损，就是价格波动2个 ATR。它的止损设置在买入价格以下的2倍 ATR。至于这个计算公式，你不用管它，软件上可以找到 ATR 这个指标，它会自动帮你计算，所以你去看就可以看到。至于它公式怎么算，其实你不要去理它，反正它就是一个平均的波动幅度。就是类似一种波动率，哦，那这个波动率呢，我们举一个案例，举一个简单的案例来讲，否则这个你会看不懂。实务上，如果说有一档股票，因为你股票或者期货，它的波动幅度不会一样，不可能会一样，因为你的股票可能计算是1块钱、2块钱在计算，你的期货可能是以100点、50点、几十点在波动计算，所以它不会一样的。哦，它不一样，你不要把它当成是这个什么 RSI 那一类的指标，不是。所以为什么跟你讲说不用去看公式了哦，就直接举一个案例你就懂。第一个，如果有一档股票，它的 ATR 是 1.2，20日突破它的价格，假设它价格 28.3， 那它买进就是突破，往上突破你就买进。买进之后，同时间你要去计算你的止损位是在哪里。止损怎么计算？就是这个 ATR 的2倍，所以乘起来2倍就是 2.4。你用你的买进价格减掉 2.4， 那么你的止损就是 25.9。就这样看你会比较简单。那反过来讲，那这个你的止损价格在这里，你的买进价格在这里，那么你去计算当时你的止损，反过来讲就是你买进价格的8%，还不到10%，就是8%。就是以这一档股票来讲，你的 ATR， 你如果要用这种交易方式，那你去计算你的止损的位置，就是去看当时的 ATR 波动，它的波动幅度比例是多少。如果是 1.2， 那乘以2倍就是 2.4。反过来你往下扣2.4， 那么你的止损价位就是在 25.9。 你这样看你就会看懂，就知道这个 ATR 到底是什么东西。再来回头我们再来看，把这个指标 ATR 放进去，这下方框起来，这里就是 ATR。 那这个 ATR 我们来看看，同样来看这个比特币日的走势，在当时这个地方圈起来这个地方，你看这个上方这一条上轨蓝色的线，很明显它是不是这个拉上去？拉上去的意思就是说，隔天这一根 K 线，其实在盘中它已经突破前一天蓝色的20日的高点，所以它是买进讯号。那么这个时间你买进去，看看下方比对起来，这个 ATR 它是多少？我把它写在这里，当时的 ATR 是2747点，这里是2747。那20日突破，我们就算它前一天这个高点，直接在这里买。这里是68000，你买进价格68000，那你的以它的风险是要乘以2倍的 ATR， 所以你2倍乘起来，你的风险是多少？
你的风险是5494点，你的止损位要设置在62500点，比例也是刚好8%。哦，这个就是你要知道它这个什么概念 ，ATR 也是它止损的一个概念，它不是只有一种止损的方法，不是只有一种。哦，它也不是只有一种买进卖出的方法，也不是。那我们就用最简单的一个近期的行情去看就好。也就是说，如果用这个方法在这里买进去，先不要管后面你可以赚多少，先看看你的风险，你要设定的是至少5000点的风险，5000点的风险。这个下方就是 ATR， 你在软件上去找 ATR， 可能你就会看到。那未来你就知道。你在股票上面，你把 ATR 放进去，你要了解 ATR 它这个波动性，它不是属于一种完整的波动率，但是它是一种波动，近期20日里面的价格幅度的一种波动，跟我们在讲的波动率不太一样。如果做期权，你要了解这个选择权的波动率，那这个不太一样，但是意思其实差不多，只能说差不多。好了，那我们看到了在这里要看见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你如果要这里买进去，同时间你要知道你的风险至少要5000点，5000点想好啊，5000点，那能不能你能不能容忍这5000点呢？这是一个问题。所以你的止损如果以这个 ATR 2倍去计算，容不容你在这里买进去，要打到你的风险，其实不是那么容易。因为离得太远，你这个离很远，你如果这个东西你拿去做台指期，其实意思也一样啊。那个等于说你的止损其实在很下面很下面。如果这个行情它是一路一直涨，一路涨，那么当然你这个 ATR 它会一直往上移，当然你这个下方紫色的这个也会往上移。我们假设这个往上拉10000点好了，直接拉10000点。那么这个当然这个轨道一定会往上移，移到某一天跌破，你再出场，你会不会赔钱？你当然不会赔钱。但是我们现在讲的是说，你怎么那么肯定你在这里买进去的讯号，它肯定要拉10000点？你不知道，这个交易策略它没有这个交易方法，你没有办法知道的哦。它是突破交易，我们在之前讲过哦，什么趋势线突破。形态突破，这个都是一种突破交易。突破交易就是在某种趋势之下，你去追这个行情，或者反转的行情你去做，不管你这什么道理，先不管了，就是一种突破去买进。它是突破近期20日的高点，最高点突破我就去买，跌破20日的低点我就空，就这样。当然，这个交易过程，它可能也会发现20日可能突破也不太对。所以会有55日，把周期拉更长一点。它就是一种均线的概念，也是这样，其实差不多，只是它用的是什么，在那段期间的最高或者最低。如果你用均线，它是一个平均概念，那平均就会跑到这个中间这条轨道线。所以也有人认为这个 ATR 这个比例太高了。那我如果真的崩盘，那么我一止损就5000点。那5000点，我问你，那你能不能赚5000？还是你可以赚到10000？你有没有把握？你的风险5000点，你可以赚10000点，至少你要赚2倍吧？这个大概有一点困难，不是说不会有这种行情，而是你的止损距离是非常远，远到已经就是除非就瞬间崩盘，否则短时间它是不会跌那么多。正常来讲是不会，所以你会不会止损？以这个 ATR 来讲，它行情如果这样跌到目前为止，其实62000是在这里，62000就你这里买进去，等，一直等，其实到最后你在这里止损，赔了5000点，你有没有赚钱出来？其实看这个行情就知道没有。因为你可能刚好买在你这个6800跟它最高7000大概200点附近哦，除非你跟我讲说你就6800买进去，你7万跑了，赚了2000点，那你如果要这样做，当然我也没你办法，
哦，你的风险是5000点，然后你说你赚2000点也算赚，那当然你要这样做，当然那是你自己去决定。再来，我们再看，如果把这个行情呢，不要看日，我们看到60分钟，现在的行情哦，这个印出来，现在目前比特币走到这里哦，这是目前的哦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看哦，假如是这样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前面上面我们就不管了哈，我们就看近期。这里是今天是30号，这里是26号、27号、28号、29号、30号。这个我现在印它行情在这里，所以我们就拿目前短时间这个十字游标，这里是24号的傍晚5点，就下午5点来看。以这个时间点来看，这个时候的行情，以60分钟你去看它。你会看到这个紫色的这个下轨是不是突然降下来？突然降下来，表示这一个小时5点这个 K 线，它是往下突破近20日的低点，所以它是一个放空的讯号，这个没有问题。我们现在不看它日了，我们看它60分钟，也不看你5分钟，就60分钟，就短一点，但是也没有太短。日你说太久了，那我们看60分钟，这里是放空的讯号。那么你一放空进去，我们看它的 ATR 这里看哦，这里指标当时这个时间点 ATR 是多少？是305。我拿这个给你看，是要让你去比对出来什么叫做 ATR。刚刚看到日的时候，那个 ATR 多少？2000多，乘以2倍就5000多点。那么在这里你会看见，这 ATR 在这个时间点它只有305，2倍就是610。如果你在这里空，假设这个价位62139，你加上610点的止损，那么你的止损率会来到62749，看起来就没有像刚刚我们看日那时候距离差5000点。为什么？因为在这一段时间里面，这个比特币它的上下波动已经没有在68000跟7万当时波动那么大，它的波动上下震动没那么大了，所以你这样就可以比较能够理解什么叫做 ATR。否则你对 ATR 你会有一种错觉，同一种商品你可能都搞不太懂，更不要讲说你要用什么海龟交易法，根本都连讲都不要讲。你看完你也不知道，很多人哦在讲这个，讲到最后大概讲一下 ATR， 即使你根本就不了解，完全不了解。为什么要拿日跟60分比对给你看？主要要给你看什么叫做 ATR， 它的差距差到将近10倍啊！所以这个都是你要去学一种交易法，首先你要先去理解什么叫做 ATR， 否则你完全没有概念，你拿起来就乱做。所以这个也不对。再来，这里你放空以后，我们看这个接下来这个再往下突破，这个可能都是对他来讲都是持续可以再放空的地方，但是会不会再加码，会不会再加仓，那么那个就是另当别论，看他有没有赚超过1%。如果有赚超过1%，就会持续再加仓。我们先不管他有没有加仓，这不重要，我们在意的是我进场去放空，那么我止损要放在哪里？止损刚刚往这里一算，你往上拉，那么62700大约是在这里63000，大概也就在这个蓝色的附近。所以短时间来看，这里进去，其实它并没有来到这里，跌到这里，你这个会一直往下移的，越往下跌，这个会修正。我们看那有的人认为这个。你如果看 ATR 又太远，刚刚那一张5000点就太远了，所以有的人会去修改这个做法，改到什么？如果它往回突破我的中轨，那么我就认为它不跌了，所以就会平仓。所以这里圈起来，就是有的人会在这里就出场平仓啊。那不见得会赔钱，这里不见得会赔钱，但是有的人不会在这里平仓，会在来到它上轨这里，这个已经很明显又突破，所以这里会平仓。
你在这里平仓大概也没什么赚钱，因为它是大约在同一个价位。同时间我们再看接下来后续，这里是不是很明显这个紫色的？你看它往上，突然开始往下，这个就是它的进场点，空。那你空进去，这里我们不算它下方了，我们直接看它上方的这个蓝色的上轨，这里往下，突然再往上，那么这里大概又是理论上就是它要进场买的进场的机会。同时间也是你原本的空单应该要平仓止损的时候，这不会有问题。反过来我们再看，你就连着看就好了，就是买进卖出。这里紫色的往上拉，再往下跌，这里又是空的位置，这里也是空的位置，止损位应该就在这里。所以这个它其实你稍微理解一下就知道什么。其实它这个东西从哪里修改过来的？这个东西30多年前了，那是这个其实真正书写出来是在1980几年哦，所以至少30多年前。那这个东西其实在更早以前，你如果这样看，你大概就是说，你如果看这种看多了，你就晓得，如果你对什么布林通道真的有稍微理解，你就知道这个其实就是从布林通道去改过来的。因为布林通道它的上轨跟下轨，它是利用那个统计的，去用2倍的标准差去抓这个上下轨，所以它这个是把它修改一下啦，修改一下就是说我不要用那种2倍，那我就用20日的最高价，20日最低价。那如果它可以突破20日最高价，我认为它就是行情趋势，它接着要继续往上走。如果往下突破跌破20日最低价，我认为趋势行情它就是要往下一个区间去走，大概就这样。或者说不是20日，我把它改成55日，也是这个概念。但是它的最根本，其实跟布林通道在用，有人就把它结合起来去用它，其实意思都差不多。但是这些东西你自己去看。简单先去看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它在某个地方你要看出它有什么风险，有什么问题，你有没有办法解决它的问题呢？当然，后续这个书出来已经都超过30年，30年下来，其实我要讲的就是说，这种书也好，去解释的人或者这种课程也好，你说这样做，人家当初在1970几年、80年代。他有没有赚钱？你不能否认他没有赚钱，他有赚钱。我们先不要去讨论他的故事，而是所有的方法，即使你拿来用能不能赚钱？其实任何方法都可以赚钱，就算只有一条的趋势线，你都可以赚钱。你不需要很复杂的东西都可以赚，只要你理解它，你去用它，把你的风险算好，你只要持续用。你不要改来改去，我跟你说，任何的方式都可以赚钱，唯独你没有方法，你没有任何方法，你就是用猜的、用感觉的，那个就另当别论，那个就不属于任何方法，因为那没有方法。不管你的方法是好是坏，它没有任何真正的好坏，因为你去看，不管布林通道还是这个，我并没有跟你讲说好不好，我不喜欢给你定义了。我现在不会再给你定义，叫你说啊，一开始就跟你讲，你不要去研究，我也不要，因为毕竟有人就喜欢用，觉得适合他，那你当然可以去用，只是你要看得出来，你要这样用，它会出什么问题？你的问题有没有办法解答？这个你在这里买，你说事后去看，事后所谓的事后就是日线都已经跌了1万点，你再去看。当然，你会觉得当初这个你在这里买，好像是不是很聪明，所以你可能就会自己用这个方法，再开始改变，加上任何均线，有人就会再加个什么更长的均线，在均线以上我再怎么用，均线以下我就不买了。但是你把它回归起来，中间这一条。中轨其实它本身也是一种均线的概念，你再加一条
什么200日均线，它还是均线啊。对你来讲，顶多也就是一个短线的均线，一个长线的均线，不是吗？那这个均线的问题，我们在均线曾经有讨论过。一条均线，如果你不太了解那一条均线什么意思，你搞它10条，你还是没搞懂。但是这里我不跟你讨论什么中轨均线，我不跟你讨论，我只是实事求是，打开比特币目前行情60分钟，你用这样去看一下，你会不会赚钱？我们先不管说你赔多少钱或者赚多少钱，但是至少对你来讲，现在这种交易其实它可以用程序去跑，自动在那边跑，因为这个交易不是很困难，因为这个都是有固定的一个所谓的高点低点，它不需要你人去判断，它只要图穿，电脑直接就可以帮你买进去，那你的止损位直接就可以抓出来算出来，直接就挂进去，它都不用你去看啊，因为这个不是很复杂的概念，这个算是不能说它无脑啦，这个你说它无脑有一点过分，但是至少就是你不需要动什么大脑，你也不用，这需要你什么大脑？这些线软件上面就有，就算你没有用程式交易，你眼睛去看还不是一样吗？意思是一样的。如果眼睛去看不会赚，你跟我讲说你用这个去跑1年，跑1年，不管你跑的周期是日还是60分还是周，其实没有太大意义。来，再看，那我们现在接下来看哦，这张图